worry about it. 不是可以 use the bumpers? You don't want the bumpers. Life doesn't give you bumpers.第72届金球奖颁奖典礼才刚落幕，表彰优秀导演的美国导演工会奖紧接着公布入围。才刚抱回金球奖最佳导演的理查林克雷特以《年少时代》再下一城，首次获得导演工会奖提名。Have you been drinking? A little bit. Oh.理查林克雷特采用前所未有的拍摄手法，用同一批演员耗时12年完成这部低成本电影，也见证了男主角从小男孩登大郎的过程。 I'll pick it up. Drop it.不过，两度赢得导演工会奖的克林伊斯威特来势汹汹，以传记式动作片《美国狙击手》第4度获得提名。他细腻呈现美国史上最强狙击手天人交战的心境，也被视为问鼎奥斯卡的强片。执导电影《鸟人》的导演第2度获得剧情片提名，呈现过气明星借由百老汇舞台卷土重来，剧情、剪辑和执导手法都被影评认为拥有绝佳优势。另外两名入围者都是首度获得提名，包括模仿游戏导演摩顿蒂敦和欢迎来到布达佩斯大饭店的导演韦斯安德森。最佳导演奖落谁家？2月7号见分晓。World famous Montalban Theater in the heart of Hollywood, the Golden Raspberry Award Foundation is proud. 几家欢乐几家愁，批评烂片的金酸梅奖同步揭晓入围名单。得奖常客亚当·山德勒今年暗淡不少，得多亏《变形金刚4》绝技重生，一举入围7大烂片奖项。In modern physics, since all the way.由马克·华伯格主演的《变形金刚4》入围最烂影片、最烂剧本、最烂电影续集和最烂荧幕搭档奖，就连导演迈克·贝、女星尼可拉·佩兹和男星凯西·葛雷默都角逐最烂导演、女配角和男配角奖项，堪称今年最操心的电影。抢在奥斯卡金像奖颁奖典礼前夕，好莱坞众多奖项出炉，引爆话题，也让影迷对奥斯卡更添期待。中央社综合报道。But I fear we are all...